阴陵泉穴位于人体的小腿内侧，膝下胫骨内侧凹陷中，与足三里穴相对，或单胫骨内侧髁后下方凹陷处。最值得庆幸的是，老中医告诉我，叶板纹的重点与方剂类似，我们身体上也有自带的二传脏、丰隆、阴陵泉两个穴位。丰隆穴是化痰祛湿的经验取穴，既能化有形之痰，又能化无形之痰。用这两个穴位启动身体自带二陈汤，就可有效解决咳嗽痰多症。丰隆穴在小腿前外侧，外踝尖上8寸，距胫骨前缘2横指中指的位置，外膝眼到足外踝的长度刚好是16寸。阴陵泉是足太阴脾经的穴位，具有健脾利湿的功效。两个穴位一起按揉，每天10分钟，力度均匀、柔和、渗透，就相当于服了身体自带的化痰汤。特别要推荐给平时头重身困、咳嗽白痰多、口中黏腻、胸腹胀满、形体肥胖的痰湿之人，先顺时针方向按揉2分钟，再点按8分钟，以酸胀为度。目前正在按摩之中，有用过此法的友友欢迎分享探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